大家好，我是维生手工艺品社的蔡尔荣。那我们从事的这个工作，一般人来讲，他比较不是那么清楚，这是属于纸塑。那纸塑它跟纸雕不一样，纸雕它是用纸张下去雕刻，纸塑它是一层一层基层的下去捏塑。我们现在是海峡两岸唯一专业做纸神像的一个单位。那纸神像在中国历史上有出现，已经有1500年以上的历史了。可是问题是，台湾对这个行业了解的人非常的少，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行业在台湾出现的历史很短，非常非常的短，只有几十年。在民国38年以前，这一部分完全是由大陆进来的，台湾是没有人在做这个行业的。那到了民国38年以后，这个行业突然间大陆来的东西都来不了了。那有很多，我爷爷是演布袋戏的，我爸爸是跟他刻布袋戏头。那他有很多朋友是道士，他就拿了一些他在大陆上面拿过来还没有用完的东西去找我爸爸说惨了怎么办？因为大陆的东西来不了，可是祭典毕竟他还是要继续举行，所以我们现在我们爸爸就开始有这个行业，等于由布袋戏兼着在做这个行业，已经有60几年了。一直到后期，我爷爷因为身体不好，没有演布袋戏，我们专职转过来做这个行业，已经有50年了。那这个部分它用的素材很特殊，一般人比较少接触到，它就是竹子纸，它是纯竹纤维的纸张。因为所有的纸张里头，只有纯竹纤维的纸张，它是不会长蛀虫，也不会发霉，因为竹子本身太硬了。它要做成纸张以前，它要泡石灰水，泡得非常的重，所以蛀虫闻到这个不是纸的味道，它闻到是石灰的味道。再加上石灰本身有防腐的功能，所以中国有从1500年前出现纸神像，就是用竹子纸下去做的。那我原本从小我是跟我爸爸做这个行业，一直做到国中毕业。到国中毕业我出去读书了，然后也在外地工作了，我在做电脑。那到了20年前，因为我爸爸中风了，我爸爸中风，我妈妈得了癌症。那这部分纸神像部分很多技术还没有完全发展完成，这时候我哥哥他们不愿意接手这个部分，他做的是丧事的部分，因为那部分很固定，很好做，东西技术都成熟了。这部分他不愿意做，那我爸爸告诉我，我就回去了。我说我舍不得让我爸爸大半辈子的辛苦就这样不见了，我回去接手，开始发展这个部分。那因为我们有很多先民是从大陆过来的，他们请了很多纸神像，到现在在台湾保存下来，最少的也有200多年了。这时候他们有些都损坏，他就告诉我说：“你会用竹子纸做脸，那你能不能帮我做整个神像？”我说我没有把握，因为这个技术已经失传100多年，不管台湾、大陆都失传了。我说我试试看，我花了5年多的时间，花掉一栋房子，在2年多以前，我把这整个技术还原回来了。那这个部分，一直到我参加第一届南港文博展的时候，有一个80几岁的一个北京老记者，他专门在采访民俗的，他说他有看过几百年前留下来的，没有看过现在有人会做了。到了去年，整个大陆7个省市的这个文化领导，他带团到台湾来，也是参加南港文博。他看到了，他说没有人会做了，没有人会做。他一直要我移到大陆去做，我说我没有办法，因为台湾太多祭典了，我一移走，台湾所有的祭典倒是不知道去哪里拿东西了，所以我一直还是坚持在台湾在做。那因为这种纸它的特征就是说，它做起来干的时候很硬，可是它本身它在加工过程很软，所以它不能用机械去加工，它只能用手一层一层去贴。而且我们还延续1500年前的工法，我们用的粘合剂是面粉，外面所有的色料这个都是国外原料，
都是最天然的东西，所以到目前为止，这个工艺也就只有我们在做了，包括大陆现在都没有了，已经失传了。所以大陆现在也不断在邀请我们去大陆去展览。那我们现在我想的是，把这个部分留在台湾，留在台湾，因为这是只有我们才有延续下来的传承。我不想要，所以很多地方想要请我把整个公司工厂迁过去，包括国外也谈过，我说我不想。我们把很多好东西，历史上中国在历史上已经失去太多好的东西了。我们再把好的东西，只要看到钱，把好的东西都一直往外移，那我们还剩下什么？我们要发展什么东西？所以，当我花尽了心血，把这一部分再还原回来的时候，他们在找我，我说我不要，再苦我留在我们自己家乡。地方要发展，就是要有它的特色在。这是我的一个理念，所以我不断的在做，包括了我们用这个纸做出了整个纸的神像，一直到人偶，一直到现在目前我们还在做的这些传统的祭典，这都是我们的坚持。我们坚持，我们必须要把传统的这一项工艺继续延续下去，而不是为了钱把很多东西节省掉。甚至有人跟我讲说，你为什么不用一些那种合成的胶水什么那些？我说没有一个人愿意买一个产品，大概7、8年以后，纸分成一张一张的。因为我是学化工，我们知道那合成胶水7、8年以后它会失去粘性，没有人愿意这样，更没有人愿意在神明火化的时候烧出来是一堆带奥辛，是一堆有毒的东西。所以这个是我们坚持的部分，我们再坚持到这个整个上面都是完全都是天然的，照完全传统的工艺下去做。谢谢大家。